做的是立松前肢转体990度，洛佩兹6.0，同样身体姿态也是比较过关的。完了，最后就是落地，他目前这个一小跳，那在屏幕上能够看到他的右脚踩到了线外。同样采用的是李世光6.0难度的，就是高了0.2，现在是他的完成，把这0.2加到刚才第一跳是8.666之上，现在这个完成分第二跳要打得很高才有可能超黄明奇。黄明奇主要是完成好。陈志龙的这个动作选择也非常的大胆，一般都会是在第一跳采用大难度，但是他是把大难度放在了第